来最近讲甲人骗出国的案件是愈来愈多，都有一寡牵狗仔的诈骗集团，伫个网络顶牵讲要请人的广告，讲到柬埔寨等等遮的东南亚国家去做事，真好康，薪水真悬，阁免经验。但是等你出国去到当地，你就惨咯。若无听话，就是一顿的粗霸，阁防软禁。伫咧国外有一个全球反诈骗的组织，专门就是咧救这防骗去的人。但是这个组织竟然突然间来发文章，讲打来这个台湾人甲马来西亚的人，因拢袂救咯。为虾米呢？讲因为遐个防救出来的60外个人，无甲一个甲因说多谢，甚至回国了后，参这个讯息拢袂甲因回咯，互因是真刺心。大声叽叽叫，不管小姐安怎拒绝，嘛是叫对方硬拖上车，卖到国外做临时工。被害者叫要起笑，因为若是出国，就会变甲呢。洪临时对台，目睭片仔规个面整敢若面躯，逐工讲互你食一塑料饭、洗冷水，讲过的案件嘛哪来哪济。警察今日当伫咧机场内底也各是牌啊，希望救一个算一个，为了佫真正救到一个险啊防拐出国做临时工的民众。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嘛。上帝的安排，说主耶稣。对，他真的就是安排你去那边，你就回不来。对，就是上帝安排你去那边的话，你就跟着上帝走，就回不来。除了警察，今嘛还有一个全球反诈骗组织假数，因和东南亚警政单位合作，成员有新加坡、台湾、加拿大和美国等等，专门伫咧救这个人。不过进前因煞起甲伫咧人面册铺文，讲8月初3开始，要个救去柬埔寨台湾人和马来西亚人，救因随时防抓去关，甚至有一个成员防通缉，嘛庆幸讲救出来60个人内底，无一个人甲因说多谢。佮讲有人防救出来了后，佮伊嫌呢，嫌讲等车互因等1点钟。是有诈骗集团，他是故意放人，就是好像要试探说我们是怎么样把这些人救出去的。他们骗的速度永远比我们救的速度还要快。虽然志工救甲真忝，不过台湾警察同款无放弃。如果你要求职的这家公司，它并没有明显的合法立案，而且它开出的条件可能是不需要任何的经验，然后有高薪等等的这些话术，请民众就务必要查证。根据统计，为今年6月到8月，拢总受理213件报案，就算全力防诈骗，嘛受民众伫咧网络顶铺文，讲因着一份1个月薪水10万块的国外工课，处理的人看到目孔赤，讲这是诈骗。警察就提醒，看到这类似的广告铺文，拢要特别细腻，爱加共问，若无出国的梦想，就会变作是一场噩梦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